愛比26470我抹油加翻新打磨維修實錄。抹油前走時偏快偏慢不穩定，抹油後走時精度回復2秒內。抹油前自動上鏈效率差，帶住都停。抹油後自動上鏈順暢，動力儲備達50小時標準。抹油前計時按鈕卡掣，彈性弱，復位不準。抹油後啟動、停止、歸零爽脆，無卡掣，累計本走時準確，復位歸零整齊。打磨前表殼有明顯劃痕、凹痕、花痕，打磨後劃痕、凹陷完全修復，表面平滑。打磨前拉絲紋模糊、變亂、斷紋，打磨後拉絲紋路密度一致，銳利調正。打磨前邊角變鈍，稜角不明顯，打磨後邊角鋒利不圓。打磨前整體感覺殘舊唔夠銳利，打磨後色澤回復亮麗，層次感出晒來。